一千年前，在伏尔加河畔，坐落着东欧最大的城邦国家，一个贸易、政治、文化与科学的国际中心。这个伟大的城市叫做博尔加尔，它是俄罗斯伊斯兰教的发源地，现代鞑靼人的摇篮。一千多年以前，博尔加尔出现了最早的定居者，他们开创的这个定居点很快就变成了伏尔加河上最大的贸易城市，也成为各种文化的交汇点。来自巴格达哈里发的传教团在公元922年来到了博尔加尔。据历史记载，保加尔人埃米尔·奥穆什的女儿患病，穆斯林传道士治愈了她。埃米尔·奥穆什为真主安拉的力量所震撼，于是信奉起了伊斯兰教。博尔加尔在经济、政治与文化上走向繁荣。不久，博尔加尔的科学家、哲学家、诗人和学者云集，世界各地的商人们纷纷来到这里从事贸易。在当时，博尔加尔的规模超过了伦敦或巴黎，50,000多名来自各个民族、拥有各种信仰的人在这里和平共处。在博尔加尔，新的知识不断涌现，宇航员研究天体，医生探索人体之奥秘。但最终悲剧降临，博尔加尔接连受到外敌入侵，先是蒙古的拔都可汗，之后是帖木儿大帝将整座城市付之一炬，最终黑暗瓦西里彻底摧毁了博尔加尔。昔日强大而繁荣的博尔加尔的生命之花就这样凋零了。今天的古城博尔加尔是鞑靼斯坦共和国乃至整个俄罗斯最文明的历史名城之一。事实上，这个城市在近期也被列入世界文化遗产名录，世界各地的穆斯林信徒慕名而来，城里建起白清真寺与纪念碑，用以纪念伊斯兰教兴起以来该城11个世纪的历史历程。你会在纪念碑上发现一个独特的展示，世界上最大的印刷版《可兰经》。正如著名诗人寇加利的诗写道，博尔加尔是距离鞑靼人的心最近的地方，在这里各种宗教与文化和平共处。博尔加尔对于任何一个想要融入历史的人来说都是一个完美的地方，不仅仅是对于穆斯林或者基督教徒来说，每个人都会想来亲身体验这个历史的瑰宝。为了揭开这个古老文明的历史，领会它今天的风采，见证这座伟大城市的未来，欢迎探访博尔加尔古城。